东北很有名的，很有名的红肠鸡饭。文昌鸡饭，新竹有名的饭。回家就吃很丰盛，有红酒、烤鸭、寿司。耶！吃吗？看，麻辣麻是哪样的？对啊，因为爸爸加辣。嗯、他说韩国人喜欢吃辣，所以他加辣。各位旅客请好，18:08开往关岛8424本站列车即将进站。本列车即将抵达板桥站，下车时请记得您的随身行李。今天是在台湾的最后一天，我们要去买早餐。我一起吐司。你是要吃奶酥吐司吗？你喜欢吃的是椰香奶酥厚片。还有你想吃什么？心情不太好啊，真的、哦、有忧郁的感觉。对啊，是因为要离开我们。真的，等一下会不会哭啊？我觉得你会哭、啊、我希望我不要哭。对啊，希望不要哭，你自己好好照顾你的身体。等一下到机场吗？
到机场了。不要飞韩国。刚刚已经办完 check-in， 去韩国的人比想象中还要多。对啊。现在还剩一个小时就要搭飞机。我们要回首大概三个月了。对啊，因为现在没有从那个台湾出发直接到釜山的飞机，所以我爸要就是先到首尔以后再转 PTS 到釜山。到韩国以后要查，要再做那个测 PCR 吗？我觉得要做，再一次。잘있어자이제我会坚强的。好的。希望我可以赶快打到疫苗。希望你也可以赶快打到疫苗。我也希望。韩国现在有点严重。刚好你离开的时候，台湾就解除三级了。为什么这样子？在台湾被关了一个多月。终于解除三级了，结果你要去韩国继续隔离。因为我爸要先回去帮我办签证，现在就是一定要有签证才可以回到韩国。那我们是用结婚签，所以还有一些资料都还是要去那个韩国办。我们一起加油。要准备搭飞机了。